今天总算把那个卡罗拉副驾驶前面那个异响问题解决了，要感谢那位网友，他说发动机那块区域有一个捆绑一下就可以了，结果我上次捆绑的地方不对，今天给大家讲一下那个具体捆绑在哪个位置能解决那个发动机那块区域异响。这个新款卡罗拉对吧？它这个异响位置，一开始我以为是在副驾驶那个位置，副驾驶那个位置的，但实际位置是在这里。我一开始捆绑错误，我一开始捆的时候是在这个里面的位置，我以为把它里面捆住就行了。实际上异响来源在哪里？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和这个地方。它只要怎么弄呢？因为它这里有点松，看到没？现在我两个地方把它捆绑住之后，对吧？它这里面彻底不会晃动了。对吧？它这里都有点松的，看到没？都能晃动，所以它有那个砰当砰当的一个滴答滴答的异响，主要是来自这两个这个管子会松动。现在我把它固定住之后啊，对吧？它就没有那么多异响了，是真的有效果。这个地方你只要处理好了的话，异响几乎是没有了。大家可以有听到那种异响的，或副驾驶前面有异响的，对吧？你们可以去尝试一下，把这个位置把它捆住，一定要是这个和这个位置。你前面捆了没有？前面捆了我捆过了，效果没有，只有这两个位置把它固定住，就异响可以消失了。感谢那位网友啊，给我解决了问题。